一人一机啊。今天是小黄山，咱们也换个花样，不是一直没人物嘛？咱们今天来拍个人物，看看能出点什么照片。OK。曾停留風裏看着多少啲吻皺，如何能跟你書面瀟灑的遠走？閒就凝望你，要分走是時候。男生咁多潮淚水未潤流，何時能該開心中多少苦與憂？何時能改善心中空虛的藉口？情迷圍住我，你只再有回眸，問情懷可永久相擁有？朦朧情盡那份愛問路，明晨離別盼望愛燃流，共你上一